一觉醒来，我抓起枕边的手机，屏幕被同一条推送刷爆了。电视自动打开，每个频道都在滚动同一条新闻：一种未知病原体正在全球家畜中疯狂蔓延，猪牛羊的死亡率在72小时内接近100%。联合国粮农组织已经拉响了红色警报，肉类期货价格在屏幕上跳成了心电图。而我坐在床边，手里攥着一份刚刚通过同行评议的论文草稿。我和团队在过去5年里，终于打通了从远古 DNA 到活体胚胎的全套复活路径。现在全世界都在问同一个问题：如果旧世界的肉源崩塌了，我们该把哪几种远古动物拉回餐桌？我的第一反应和所有人一样，指向了2头巨兽，猛犸象和巨蜥。猛犸象确实是冰原上的传奇，成年雄性体重约4到6吨，单个个体的生物量足以匹敌一个小型牧场。但当我把它的繁殖参数输入模型后，屏幕上的数字让我倒吸一口凉气。现生大象的妊娠期约为22个月。猛犸象基于基因组和骨骼组织学的推断与此接近，这意味着一头母象从受孕到产崽需要近2年，幼象的哺乳期长达数年，性成熟需要10到15年。在现代畜牧业中，一头肉牛18个月即可出栏，而猛犸象的代际周转周期长到一个孩子从出生到吃上它的肉，可能已经小学毕业了。更关键的是料肉比，现代肉牛的饲料转化率约为6到10比1，而基于象类的基础代谢率推算，猛犸象的料肉比可能高达20到30比1。末日里最稀缺的不是基因，而是饲料。另一个被影视误导的是它的食谱。西伯利亚出土的猛犸象粪化石确实显示它们取食多种植物，包括一些对现代家畜有毒性的毛茛科植物，但这并不意味着它们能以毒草为主食。象类对特定植物碱有一定耐受力，但它们的核心食谱仍然是禾本科、莎草科和灌木嫩枝。在末日饲料紧缺的背景下，我不可能为它们单独开辟一片远古植物园。然后是巨蜥，肩高可达4.8米，体重估计在11到15吨之间。注意，20吨是20世纪早期的过度估算，近年基于肢骨生物力学的修正已将上限大幅下调。即便如此，它仍然是陆地上出现过的最大哺乳动物之一。但体型在这里不是优势，而是诅咒。作为纯粹的食叶动物，它的取食高度针对高大乔木的叶片，而非草地。末日里我连耕地都不够，去哪儿找一片未被破坏的原始森林供养一群移动摩天楼？基于化石古组织学的研究显示，巨蜥的生长周期极长，性成熟晚，一胎单崽的繁殖策略意味着种群恢复速度以10年为单位计算。我养它15年，它给我产1顿肉，然后因为饲料短缺饿死在我面前。这不是肉源，这是末日里的负现金流资产。我关掉猛犸象和巨蜥的档案，重新打开筛选器。我的选择标准只有3条：第一，必须能接入现有农业基础设施；第二，饲料来源不能与人类争夺耕地；第三，繁殖和生长参数必须在人类可接受的时间尺度内。符合这3条的是以下3个物种。第一种，原牛。1627年，最后一头确认的原牛死于波兰雅克托鲁夫森林。它是现代家牛的直系野生祖先，基因组相似度极高，这正是我选择它的核心原因。全球15亿头牛的牧场、饲料厂屠宰线和冷链物流，在猪牛羊死光的72小时后，仍然原地待命复活。复活原牛不需要重建任何基础设施。历史记录描述原牛肉质为深色紧实，肌肉纤维粗，脂肪分布较现代家牛更为天然。虽然我们无法对灭绝物种进行现代肉质分析，但从骨骼形态学推断，
原牛的日常活动量远高于圈养家牛，这意味着更发达的慢肌纤维和更复杂的脂肪沉积模式。在口感上，它应该介于顶级草饲牛和北美野牛之间。更重要的是，原牛的免疫多样性和环境适应性基于野生基因库，理论上优于经过数千年近亲繁殖和定向选育的现代家牛。第二种，斯特勒海牛，1741年由德国博物学家格奥尔格·斯特勒在白令岛记录，1768年灭绝，从发现到消失仅27年，这是人类历史上有记录的最快大型动物灭绝事件。成年斯特勒海牛体长约7到9米，体重估计在8到10吨之间，单只个体的生物量接近一小群牛。根据斯特勒的原始田野笔记，其脂肪层异常丰厚，历史描述为数英寸厚，单只可提供数百公斤乃至上吨的肉品。斯特勒记录年轻个体的肉质类似小牛肉，脂肪煮沸后呈金黄色，味道清甜。需要明确的是，这些描述属于18世纪的野外观察记录，并非现代营养学分析，但它们提供了关于该物种可食用性的直接历史证据。选择斯特勒海牛的战略价值在于它不占用陆地。海牛目动物以海藻和水生植物为主食，这意味着它们完全不与人类争夺末日背景下最珍贵的耕地资源。某些海带品种在适宜条件下日生长率可达数厘米至数十厘米。用浮式网箱圈出一片海带森林进行放牧，本质上是在用阳光和海水直接合成蛋白质。第三种，大地蓝，体重约3到4吨，看起来像个笑话，料肉比确实不好看。但末日肉库需要的不只是主粮，还需要一个能处理废料的清道夫。大地懒属于翼关节总目，这一演化支的基础代谢率普遍低于同等体型的胎盘哺乳动物。作为参考，现代树懒的代谢率约为同等体型哺乳动物的40%到50%。虽然大地懒作为巨型第7种类，不可能达到树懒级别的节能，但骨骼组织学和牙齿微磨损分析显示，它们的消化系统能够处理极为粗糙的植物材料，包括树皮、硬枝和木质化程度较高的叶片。这些是现代反刍家畜无法有效利用的生物质。末日之后，杂草疯长，灌木丛生，农业废料堆积，这些人类和原牛都无法消化的低品质生物质，对大地懒来说却是可利用的饲料来源。我不需要喂它粮食，我只需要给它一片荒地，它会自己把废料转化为肉。虽然生长周期长于现代家畜，但它吃的是免费垃圾。这笔账在资源枯竭的末日里反而划算。这3个物种构成了一个功能互补的蛋白质三角。原牛接管现有陆地牧场，提供稳定的主粮及肉源。斯特勒海牛开发海洋维度，用不占地的方式生产高密度蛋白质。大地懒游走在边缘地带，将人类无法利用的粗糙废料转化为肉。猛犸象和巨蜥可以留在博物馆里继续震撼游客，但它们喂不饱末日里的胃。最后，我需要面对一个冰冷的算术。现代全球畜牧业每年消耗约40%的地球陆地面积来种植饲料。如果远古巨兽的料肉比是现代家畜的3倍乃至10倍，末日肉库的真正瓶颈从来不是基因编辑技术，而是饲料从哪儿来。人类用27年吃光了斯特拉海牛，用不到200年吃光了恐鸟。如果复活后的物种真的被端上餐桌，我们需要多少年会把它吃到第2次灭绝？答案可能不是几十年，而是几年。这里是灭绝启示录，感谢你能够观看到最后。视频中有任何错误，欢迎批评指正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还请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你的支持将是我更新的最大动力。